叫 pushback input string 或 pushback reader， 它可以先试着去读读看，如果是的就把它读掉，不是把它塞回去，这样读一次就好，懂吗？以我这个而言呢，我这种做法是，如果我有1000万行的话，每一行都要做比较，是不是浪费时间？因为 B1 只会出现在第一行，不是每一行都有。那你干嘛1000行比1000万次？你是不是时间太多了？这样懂吗？时间太多了，所以这个也不错。但是以我们目前来说，它不是最美好的做法。那但是我们堪用啊，就先这样讲，差不多。这些剩下就没什么了，一样，剩下东西就没有什么。它也有书籍哦，它的书籍在这边，它的书籍，记得吗？好，然后你呢，看到这里开始来 run， 去 run 它，每一个都 run 一下。那看起来应该类似像这样，因为我是 run 过第2次，所以我不会有 drop table 的例外。你们 run 2次，第2次就会这样。怎么 run？ 有的人会说这怎么 run？ 就是因为它是一般的 Java 程式，点这里 run server， 不是 run server， Java application， 这个 run Java application。老师要找到那个 hook 那个吗？要哪里？就是这支程式吗？还是因为你的那个？要打开这支程式，在这边讲错了，在 Java resource， 然后找到00的 init， 然后打开这一支，它档名最长，档名叫这个，叫 EDN table data with image reset， 最长这个，然后打开之后呢，然后选这个 run 不是 run 这个 Java application， 看到这样，懂吗？好了吗？我看看有没有问题。有问题对不对？对，删除。我看看。没有，那不算，因为你那是第1次，再让一次，再让一次就会跟我的一样，因为它删除的问题是例外是对的，就不会了，对不对？好 ，OK， 这个时候建好了，我们就可以来让它按这里，然后这叫选装行server finish， 好，重新启动。装行server就是这种网络应用系统呢。这边，那我可以登录，我可以直接购物，但我们的系统会设计成，它会侦测，如果你没有登录的话呢，它就会要求你登录。那这个范例我有写记住密码的功能哦，看有没有记住密码有没有注意到？记住密码，到时候我来讲给你们听怎么去记住密码。好，它有做一些 cookie 的练习啦，让你们知道。它其实它让你们知道，那我也可以来这个地方 ，Chrome 这里。可是记住密码在 Chrome 这个地方要很注意。好，我直接按，他知道他知道你没有登录，他会要求你登录，懂吗？怎么做这个就要后面再说了。好，那如果要测试记住密码，这个地方一定要看一下设定。这里呢要记住，如果你要测记住密码，你的 cookie 要开成这个，不可以开成这个。为什么？什么叫记住密码？就是我今天勾了记住密码，明天我再来登录的时候，明天我在登录的时候，因为我今天晚上睡觉有关机嘛，明天我在登录的时候，它会记住。可是如果你的 cookie 是原来写成像我刚刚那样，不，现在这个样子的话 ，cookie 只保留在你关机之前，认为，所以你要把它调回第一个，不然你没办法用。因为奇怪什么都不会记住，因为你现在的选项是第2个。这种选项就是你浏览器关闭之前，它会记住。好 ，OK， 来。至于怎么记，以后再说。比较，
我这不但记住密码，还记住我最后看的是第几页哦，第一页。这个框框当然后来可以拿掉，只是我说明就留着了哈。下一页，下一页，下一页。好，那你可以做结账的动作。哎，要买怎么买呢？这里我一次想买10本，藤本广志买10本。可是那我们刚进去，我们账号输入 Mickey， 然后1、2、3 ，Snoopy、Kitty 都是1、2、3，都可以。账号就是 Mickey、Kitty、Snoopy， 很好记，随便你。好，用任何一个，然后密码是1、2、3。他说该账号不存在。我看看，要小写的 Mickey。哦，小写的 Mickey。好，好，那你就可以买东西，要怎么买呢？就在这里去。购物车，下一页。我现在已经买2种了，这部分就好。好，那结账的时候可以来按这边结账，听懂吗？可以来这里结。好，我想买100份，直接来这里按修改。他问你，你要确定要将10本改成100本，这都 JavaScript 的东东，你们这样也可以改成jQuery，知道吗？好，按确定。算了，不要改，因为我觉得它会跳回来哦。当我算的时候，它会跳回来。我这改成500好了，修改，好，确认 yes， 它就变500本。最后，你也可以继续购物，你也可以怎么样？不要够了，我就直接结账。刚才那个地方，我直接结账，对不对？我结账了。结账，这个时候呢，他就要求你输入你的基本资料，你要送到哪里，有没有发票，统一编号是多少，抬头是多少，然后都打完之后，那我这里不是说固定一定要写这个，你可以改，因为我们是测试，不需要每次都把资料写死，确定送出，就写出去了。可是我只是照有写出，你来看订单呢？米小鼠有1笔，就是刚刚那一笔，所以他写进去了。我看到他要写出去，我记得 Kitty 应该是看不到米小鼠的订单了。我们重新登出，换一下登出咯。我可不可以再购物？不行，要换名字，不能要登录。那我来看看订单。应该是看不到张君雅没有买，他只看张君雅，对不对？所以订单要看的话，你可以分是看全部的，还是只能看自己的。后端公司内部应该是可以看全部的吧？那使用者数只能看他自己的，对，他不能去看别人的，懂吗？类似像这样，懂吗？就有，你们可以有空的时候测试一下。还有一个功能，这里这个也都要你们自己先看维护。我刚刚就讲新增39产品修改，我能不能再多卖1本书啊？可以啊，做给你看，怎么做？按这边新增记录，那我们来输入，快乐学阶梯，作者是张君雅，价格200。书号接 SP 小奖02，然后呢，我这个想要选博硕哦，图片没选，来选一下图片宇宙，我这边图片选无尾熊，很可爱，然后新增成功。那有没有？不知道。无尾熊比价有。老师打错，应该是250才对，好，250是吧？来这边还是一样，来维护，找到最后面，按这个，应该250，好，就改250。可是不是博硕，应该是松冈啊，松冈，不是无尾熊，应该是灯塔，其他没变，好，直接修改。变灯塔了，我看到
左边哦，可以改。那不想要删掉，删掉还可以按删除。他问你啊，对话有时候确认一下最上面是不是确定删除？那就算了，取消。那它还在。不是还在。那你删掉吧，我现在把它删了。如果这时候来把它删掉的话，当然这种书籍维护不应该跟后端的使用、前端使用者的功能夹在一起，对不对？前端不能自己去删啊，开玩笑，他自己一般用者只能看嘛。这是我故意把它算在一起，懂吗？我把它删了，决定删除，确定还没有，你去找，没有刚刚那一个。这个原始程式都在这边，我就找时间再来说。今天我在这里，我先告诉你哪里有，因为我们班很多同学他自己有程式，他自己找，就是20这边都是 MVC 架构。你看 ，book delete、book insert、book update、book maintain 都在这里，看到没有？所以你自己回去看，它有上传那个什么，上传图片。我们是用 Survey 3.0的标准 API 上传的，你懂吗？你们先看一下，我下次来再讲。哦，这样至少你们先看。我告诉你哪里可以看啊？打开一个 Book Insert， 有说明文字，我打的都有打，自己这样应该看得懂，对不对？有说明文字嘛？那你们就可以看完以后，就自己可以来试试看啊，懂不懂？自己写一支上传我自己的图片嘛，要上传什么你自己就可以练起来，好不好 ？OK， 这是我加的说明啊。OK， 好，那大家我们先下课休息10分钟，等一下我们来的时候，我们先来分组，这样好吗？分完组我们再来写我们的第4章的练习。OK， 下课休息一下。